孟子，公孙丑章至下。七二至二，曰：古者棺椁无度，中古棺七寸，椁乘之。自天子达于庶人，非只为棺美也，然后寄于人心，不得，不可以为锐；无才，不可以为锐；得之为有才，古之人皆用之，吾何谓独不然？且笔画者，吾是土轻夫，于人性独无效乎？吾闻之，君子不以天下减其轻。八，沈同以其斯问曰：焉可发于？孟子曰：可。子侩不得与人焉，子之不得受焉于子侩，有事于此，而子悦之，不告于王，而思与之无子之路者，无事也。亦无王命而思受之于子，则可乎？何以异于是？其人伐焉。或问曰：趁其伐焉，有诸？曰：未也。沈同问：焉可伐于？吾应之曰：可。彼然而伐之也。彼如曰：孰可以伐之？则将应之曰：为天理，则可以伐之。今有杀人者，或问之曰：人可杀于？则将应之曰：可。彼如曰：孰可以杀之？则将应之曰：为士师，则可以杀之。今以焉伐焉，何谓劝之哉？